有魚子醬第一股之稱嘅尋龍科，於6月22日起至25日招股。公司計劃發行1633.3萬股 H 股，一成喺香港作公開發售，發售價為每股75.5元，集資12.3億，每手100股，一手入場費7626.1元。公司預期將於6月30日掛牌買賣。中信證券、中信建投國際為聯席保薦人。公司係全球最大魚子醬企業，業務覆蓋鱘魚肉種與養殖、魚子醬加工、銷售同品牌營銷，並創立國際魚子醬品牌卡路加。招股書指出，公司核心產品為魚子醬，並已延伸至鱘魚製品及其他魚子醬衍生產品。根據卓識諮詢資料，公司自2015年起連續11年魚子醬銷量全球第一，於2021年至2025年，其魚子醬銷量持續佔全球市場30%以上。當中2025年市佔率達36.1%，超過全球第二大企業4倍以上。財務表現方面，公司去年錄得收入7.69億，按年增長14.9%。公司擁有人應佔利潤3.63億，按年升17.8%。同年淨利潤率達47.5%，保持高水平。若以產品分類，魚子醬收入為6.98億，佔總收入90.8%。鱘魚製品收入則為6562.3萬，佔比8.5%。若以地區劃分，海外市場收入達6.44億，佔總收入83.8%。中國市場收入為1.25億，佔比16.2%。公司魚子醬產品主要面向海外魚子醬公司、精緻食品公司以及中國嘅餐廳、酒店同超市。招股書披露，截至2026年6月13日，公司產品已銷往全球46個國家及地區。按國家計，美國係最大市場，2025年收入約2.16億，佔總收入28.0%。其後為中國，佔1.25億，德國佔9109.7萬，法國佔6983.8萬，及俄羅斯佔6853.6萬。公司魚子醬主要包括雜交鱘魚子醬、俄羅斯鱘魚子醬、達氏可魚子醬、歐洲可魚子醬、斯氏鱘魚子醬以及西伯利亞鱘魚子醬。當中，俄羅斯鱘魚子醬係最大單一收入來源，去年收入達4.13億元，佔總收入53.7%。其次為雜交鱘魚子醬，收入2.18億元，佔比28.4%。招股書指出，自有品牌卡路加已建立國際聲譽，產品供應與多家國際航空公司頭等艙，亦進駐全球高端餐飲場所，包括米芝蓮星級餐廳及多類精品零售渠道。魚子醬產業其中一個核心壁壘，在於上游鱘魚資源。公司招股書指出，截至去年12月31日，公司鱘魚儲備量超過14000噸，全球排名第一。按卓識諮詢資料，公司係全球少數可供應6大主要品種魚子醬嘅生產商之一。由於鱘魚由幼魚成長至可用作魚子醬生產嘅成熟雌魚，通常需時7年至15年，所以長週期養殖形成極高行業門檻。公司表示，呢類長週期資源儲備令佢喺供應穩定性、品質一致性同成本控制方面擁有明顯優勢。截至2025年12月31日，公司共有8個養殖基地，主要位於浙江千島湖及烏溪江、江西迪林湖、遼寧青山湖、湖南滬水河流域以及四川營京河流域。公司採用3類養殖模式，包括生態網箱養殖、陸地流水養殖以及工廠化循環水養殖。呢種組合有助按唔同成長階段安排養殖環境，提升鱘魚成活率同魚卵品質。招股書指出，公司自2014年以來，鱘魚年均成活率保持喺97%以上，顯著高於業界平均水平。公司目前主要有2個魚子醬加工基地，分別位於浙江衢州同江西直林湖。按披露，2個基地於2025年魚子醬合計實際產量約30.15萬公斤，總設計產能33.5萬公斤，利用率約90.0%。鱘魚肉方面，2025年兩地合計實際產量約136.37萬公斤，利用率約85.2%。同時，公司正於四川營京養殖基地旁新建加工基地，目標新增魚子醬年產能22萬公斤，預計於2026年第4季度完工。今次 IPO 引入貝萊德、霸凌、泰康人壽、上海景林、GTINV、大成投資者、功能理財、Nova Carry、未來資產證券為基石投資者，認購金額6.2億港元。所得款項淨額方面
約40%用於水產養殖及產能擴張，以及現有養殖加工基地技術升級；約20%用於品牌營銷活動及擴大全球銷售渠道；約15%用於持續加強研發能力，升級數字化資訊體系；約15%用於戰略性投資或收購，其餘約10%用作營運資金及一般公司用途。杭州千島湖鱘龍科技股份係全球最大魚子醬企業，成功構建覆蓋鱘魚育種與養殖、魚子醬加工、銷售同品牌營銷於一體嘅鱘魚同魚子醬價值鏈，並創立國際品牌卡路加。根據資料，集團自2015年以來，連續11年實現魚子醬銷量全球第一。2021年至2025年，集團魚子醬銷量持續佔全球魚子醬市場30%以上，並喺2025年達到36.1%，超過全球第二大企業4倍以上。集團客戶主要包括海外魚子醬公司、精緻食品公司以及中國嘅餐廳、酒店同超市。截至2026年6月13日，集團產品銷往遍布歐洲、美洲及亞太地區嘅46個國家及地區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